展场内满满人潮，各家摊位前排起长长人龙。高雄国际旅展一连四天在高雄展览馆登场，民众们蓄势待发，一大早就来抢优惠。当然，如果特惠买的时候，一定是最便宜，因为平常你买可能就要10000块到15000之间了、啊，特惠买可能只要6000-7000块就可以直接到日本去玩喽。我们会各家看看，刚跟我们介绍的，我们有一点心动嘿。现场摊位汇集海内外业者，今年各家几乎都主打国人不用签证的富国岛行程，航空公司也寄出优惠活动，暑假期间是在加码85折，9月、10月的呢还会有更深的一个折扣。旅展好康比一比，台湾虎航推出线上旅展促销，单程机票高雄飞澳门只要799元，新宇航空则再推仙台滑雪套票，限时订购第二人折价3000元。阿联酋航空也推出杜拜旅游的限时优惠，买来回机票送景点门票。韩国釜山呢，我们平常原价是19800，那这4天旅展呢，我们公司在现场促销15800，等于是一个人便宜4000元。我们都是主打住5星的饭店，因为亲子嘛，然后悠闲的活动这样子。暑期旅游旺季倒数计时，民众开始着手计划旅行，趁着这波好康抢便宜，旅游业者也抓紧旅展买气抢攻商机。环宇新闻林维凯、杨格、王悠阳高雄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